Hello， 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来老 P 哥，咱们又见面了。本期视频保养的这张显卡是来自于明轩家的旗舰3080 钛电竞之星，兄弟们看一下整备保养前的测试视频。轩电竞之星3080 钛整备保养前，风扇一响。咱们在给这张显卡整备保养前呢，先看一下这张显卡的整体外观成色，里面的这个油污是非常大的，包括这个 PCB 板上应该是这个导热垫渗出来的这个油渍，风扇里面呢灰尘也是非常大的。接下来呢，就跟随 P 哥镜头，咱们一起为这张显卡做一个深度的清理以及大保养，看一下 P 哥把它整备保养完成之后，风扇异响能否解决。好，兄弟们，咱们用了点时间，已经把本期视频这张显卡给拆出来了。可以看一下这个整体的情况。导热垫，咱们等一下老规矩，全部进行一个保留，然后再重新测量它的长度、宽度以及厚度，再重新切合新的导热材料，再进行贴合。灰尘是比较大的，包括这个风扇里面也是灰尘比较大的。导热垫渗出来的油渍还是非常多的，等一下咱们用电子精密洗衣机给它好好的清理一下，包括这个后背板的这2条。然后这个灯光的话，兄弟们可以看一下。咱们就不进行清洗了这个背板，咱们等一下直接用那个酒精湿巾进行擦拭因为它这个后面整块灯光是在这边。接下来呢，咱们就去继续清理这张显卡。
给咱们本期视频这张显卡更换6颗高速的金属轴承。本身这张显卡的风扇异响是非常大的，咱们一次性给它解决，每个风扇2颗，以及这个全新的卡簧。好，小伙伴们，咱们本期视频这张电竞之星的3080 钛经过皮革的整备保养之后，目前的话也是正在上机跑测试，可以凑近一点听一下原声。异响的声音全部都没有了，咱们更换的高速的金属轴承问题完美解决，灯光全部正常。现在呢，烤机23分钟，最高温度是67度，热点温度74，显示温度是80度，压力测通过率99.4%。这张显卡也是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完美的解决问题。好，兄弟们，咱们老规矩，显卡整备保养完成之后，亲手制保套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安排上。这张显卡的风扇现在也是非常的安静，所有问题全部解决，标签已经还原，显卡整备保养就找皮哥，咱们下期再见，拜拜。